好，谢主席，请部长。部长请。啊，委员长。部长早安，大家辛苦了，谢谢主席。我听了一个早上啊，关于台湾首次的试射火箭，好事变坏事，龟州海寥寥，变成一个偷渡跟窃用的事件。我真的难得几次对于部长的答询，我有一些还想再追问的地方。不管从这个事件掌握的状况有没有超前部署，到发生事故了，发生事件了，及时的处置，乃至于后端我们如何从这个个案来订定更长程精进的作为，这三个部分，不管是在立场或作为上，我真的要说，我觉得科技部并没有达到我认为的应当做的事情。尤其当我们把整个法规、太空发展法或是太空中心的设置条例都刚刚通过总统发布的当下，今年发生了这个事，就是一个很好的试金石，我们做好准备没有？可是我要说 sorry， 我对于你们一个早上的答询我非常的不满意，这件事情可大可小。下一页，部长，首先哦，太空发展法、国家太空中心设置条例都是今年刚通过的，教文会是全力支持的。但是早在这两个条例跟法律的通过之前，我们在109年就有一个科技部短期科研探空火箭发射场域的作业指引，就是今天我们在面对续海的这个事情，我们现在已经有指引有法规。我想问一下，对于短期的科研太空火箭发射场域跟长程的国家一国家的太空发展法也设定了专责的法人要管理的国家发射场域，短期的跟国家长程的发射场域，它的管理的强度密度有没有不同？当然不同。当然不同。是。但是态度跟精神应当要一贯嘛。我们一国家太空发展法，从我同意您说的管理强度当然不同，因为法律的授权就不同。我们在太空发展法里头第三条、第五条、第十条、十一条、十二条、五条都在讲国家发射场域应当如何，尤其第十二条，从选址、设置、营运、管理、补偿到回馈都有清楚的规范。所以代表国家要做国家的发射场域，我们当然要做到最严密，从前端到后头，包括保险发生的事故该怎么办，都非常清楚的规范。但是我认为现在就是一个很好的时机，就这个个案，我们依太空发展法跟太空中心的设置条例有关国家发射场域该做的事情，都应当让我们去检视现行109年就已经上路的这个短期科研的火射发射场域的作业指引。这是我的开宗明义，因为我整个调出来看，我认为管理的强度大不同，但现在可以来补强。下一页，火箭试射的第一次真的是引领期盼哦。我们从阳交大的试射因为天后的关系暂缓，很好，就是因为我们有严格去管理它，天后不佳就应当暂缓，就代表管理嘛，对不对？但是万万没有想到，在这个暂缓的这个 A 事件之后，反而就让中科院有机可乘，我真的把它定义叫做窃用跟偷渡，就是如此，事实也是如此。我听了早上部长您的回答，您很明确的说中科院没有向科技部申请，可是您刚刚在第二位，不晓得是易华委员还是万美玲委员的时候，我又听到您说中科院有来了公文，到底是什么？是国防部，国防部来了公文给科技部。对，什么样的公文？来，我请到市长来。是什么事？他到底那个公文是不是申请？那跟委员报告，这一次中科院没有来申请，确实是这个是确定的。好，那前面 那公文是什么？前面那个是国防部，他们 来什么公文？他就来一个想要使用这一个场域的一个申请，但不是这个事情，不是这个事情，不是中科院的。好，那针对国防部想要使用，也许是未来有不同的单位，那你们同意了没？没有同意。也还没有，没有同意，所以这是两件事嘛。国防部自己想可能规划好几个试射，也许
他们希望来征求你们的同意。然后中科院这一次续海的事件是完全没有申请。好，那我厘清了，公文是另外一件事情。好，那部长，我想问一下，到底依我们的现行这个规则，这个指引哦，我们是申请制还是报备制？来，记得他是必须向科技部申请同意之后，他才能使用。那所以很清楚是申请制，申请制，而不是报备制。好，那这个事情要讲得很清楚，不是有来循程序送文件就好，也要取得你们的核可，而且要审查。确实，依据你们这个指引里头，发射安全的注意事项有非常多，包括发射的作业方式、地面安全的作为、空域安全的作为、海域安全的作为、无线电频谱安全的作为、区域内交通人员安全的作为、紧急处置以及职业安全卫生作为，都很清楚。好，它就是申请制，这个讲清楚。但是我看你们下面还有写，有一个申请要14天前，对不对？14天前，也就是你们审查它才可以上路，是这样吧？确定是如此吧？这个是当还是他有送出就可以先去做？不行。所以 OK， 那我再次理清，确确实实就是申请制。好，那部长您说这个地方的现况现域就是交给部落协会来管理，那这讲法就大有问题啦。如果是申请制的话，这个地方的管理就应当是科技部，而不是部落协会。可是您刚回答了一个早上，就是说他们有跟部落协会是部落协会在管理这个地方，然后部落协会来发现这个事情，然后来跟你们讲到底谁是管理者。管理者是科技部，但是他协助我们来管理。好，那部长，管理者是科技部太重要了，请记得这句话，而不是我听了一个早上部落协会和部落协会代志，我听起来是安尼啦。无啦，但因替我去看，因为我无可能。好，所以 OK， 我厘清了。以后管理者就是科技部，他必须是科技部，因为未来可能来使用的不止部会，可能还有民间的人嘛，所以当然一个部落协会他是没有办法去管理他的嘛，他也没有那个法律的公权力嘛。好，下一页，可恶的中科院，我绝对要谴责，犯行无悔意。我看了中科院的新闻发布，简单来讲，我归纳了第一个，他是没有取得同意的，刚厘清了，科技部也没有同意，部落也没有同意 ，OK。但是因为他是犯行未遂，他整个两个回应的说明完全没有道歉。大家可以去看中科院5月6号发的新闻稿，他并没有致歉，他反而说这是误会一场，已取得牡丹乡公所及乡民的谅解。而且中科院说，本院已视切与乡公所与乡民沟通，不影响后续科技部火箭发射的测试工作。换言之，犯行未遂可以不用道歉，误会一场，取得谅解，没事了。中科院今天不在场，但我要说，可恶的中科院，犯行无悔意。下一页，可恶的科技部，可恶的科技部，你们到今天为止，如果不是招委安排这个专报，不好意思，我可能要占用一点点时间，你们还是没有任何一个新闻对外来正式说明啊，部长，这是你们这几天的科技部的专网，你们的官网上反而是还在告诉大家，哦，我们有这个试射哦，我们有阳交大的试射哦，不好意思，那个主席，我在2分钟，这太重要。你们没有正式对外说明这件事情的缘由，如果不是今天教文会安排这个事情，可能就没了，我不可接受。第二，推诿色责，我听了一个早上，很抱歉，部长，您就是说部落会议、部落协会，我不能接受，因为刚刚您也说了，管理者就是科技部。我第三个不能接受的事情就是，您说中科院有跟您科技部道歉，有哦，他的新闻稿是没有啦。他跟太空中心呢，然后我们就接受了是吧？目前还没有出。所以我们的这一个指引需要改，需要精进。
如果有人违规，他该怎么处置？有没有罚则？程序是什么？撤销他未来的资格都没有规定。所以这个是我们从这件事情要去放大未来的作为。所以科技部未来不能再慢半拍，不能再软趴趴。下一页，采部落会议的红线，到底未来可不可能再继续使用？刚刚部长的回应好像说部落同意说可以了，是吗？是的。好，好李家在，没有龟州海料料。好，下一页，最后一页，我就讲这里。管理火箭发射不能不作为，科技部的三个必须。第一个，你要重建在地的信任。好李家在，您告诉我说部落是同意可以继续使用，真的好李家在，否则依部落会议当初的对外的弹书，它的附带决议是一旦发生军方的军事使用，他们就绝对终止。好李家在，我希望不要影响他们后续，但是信任已经破裂了，这需要重建。第二件事情，严格对于未来的审查申请，你要去精进所谓这个科技部短期科研探空火箭发射场域作业指引，必须明定申请的规则更明确，罚则规范在这个指引里头都要去定清楚，这是第二件事。第二个必须，最后一个必须，强化场地的管理，你要增加管制作为，现场也没有告示，也没有违例，你说是请部落替你去看，这个不行吧？管理机关叫科技部。第二个，你要提升管理的人力，你也不能都推给部落协会去做吧。第三个，现场如果发生任何违规的事情，就是依据刚刚的指引，就是要重罚。我为什么今天这么气愤，部长？如果连短期的火箭的发射场域都没有办法管理好，我们如何期待未来国家发射场域的从选址设置作业到后续的补偿回馈，我会没有信心。部长您综合回应一下吧。啊，你的三个必须要不要去做？谢谢这个委员的这个指导跟提示哈，科技部虚心受教。好，但是我说针对未来新的东西的发展，的确一开始会有一些不足的地方，我们会来改进。但那也要提醒说，未来很多创新的东西，也希望说要有一些这个部长啊，容许你不要再这样讲了。火箭发射的短期场域不是新的事物，对于未来国家发射场域，我或可同意您的说法，国家有法令的要求。但是短程的火箭发射这件事情不是新生事物。这个是第一次，那个火箭阿伯哈，在发射的前一两天紧张的哈睡不着，其实他现在是确诊当中了。啊，真的哈。所以其实压力很大。好，以前是偷射。好，那部长，好，时间到了，我占用太多时间，两个月内把这三个必须做好，两个月内。然后火箭阿伯，我不好意思讲，他确诊了。我们科技部上上下下有九位同仁，对不对？我都比你们有掌握。好，九位同仁，你也有掌握了哈。好，那大家顾好健康，继续防疫，谢谢发展太空，谢谢。谢谢。